大家好，现在是4月18号，星期六的晚上。过去一周啊，天然气总算是止跌了，就是连跌5周之后啊，过去一周基本上算是没跌。我觉得市场现在是在磨一个底，但是我还是上一周的观点，我觉得还是要到4月的最后一周，然后5月份可能会迎来好的机会。首先，我们回顾一下过去一周的情况啊。过去一周，其实你看期货的话，也就是5月一周涨了1%，6月只涨了0.3%。因为现在这个 UNG 拿的是6月合约，然后 Boil Code 拿的都是7月合约，所以你看他们的涨跌都非常小。过去应该说周五来说吧，比较明确的就是天然气是和这个中东啊，这个霍尔木兹海峡这个局势的算是基本上脱钩了。因为周五的原油大跌呢，在天然气是没跌，小涨。现在这个淡季高产的局面呢，没有发生这个大的变化。但有一点呢，就是过去7天来看啊，一周发电是增加了，这是个好的迹象。就过去一周的消费呢，比之前一周更低了一点，而且这种低的情况呢，通常是要持续到5月下旬的。那么过去一周的产量呢，和之前一周基本上持平。出口呢稍微弱了一点，因为现在其实天然气这个 LNG 设施啊，它因为淡季呢都会进入一个检修季，所以说未来的出口呢只会出现这个轻微的下降和波动。现货呢一周是2.68到2.79，一周这个区间和均值呢比之前一周都下降了。其实你相比期货呢是2.60到2.67，你看期货的这个结算价比现货还要低。一周这个期货的成交呢还是很小，持仓的波动呢来回这个增减，应该说总体波动不算大。这周全美的气井钻机还有压力装置都发生了减少，这是好的事情。另外，过去一周呢，这个美国的总发电还有天然气发电都是明显增加了。然后呢，同时呢，因为这个核电、光电都减少了，这反而对天然气的更是一个促进。后面我会详细分析一下。欧洲一周是跌了11%，现在欧洲 TTF 和布伦特呢相比呢是折价了14%，然后欧美的价格比呢正好是5倍，现在欧洲比美国大概是高$11，就现在这个倍数也下来了。另外这个因为美国天然气价格也低了，所以价差也小了，最大的时候到18、19。现在亚洲6月比欧洲大概是高了12%。现在美国油啊和这比天然气之比呢是5.5倍，这个也下来了，因为过去一周这个美国 WTI 原油跌的比较多，因为之前最高的是6.5倍。现在这个美国的 CAAP 煤价和天然气价格的这个现货价格相比啊，是高了25%到30%，都到周五的时候价格。然后欧洲4月15号的囤气呢是30%，已经从最低点开始上来了。我们看一下开战7周以来这个能源板块的整个表现啊，其实过去一周呢，看起来这个原油啊这个波动比较大，其实你仔细看的话，是美国原油跌得多。美国原油过去一周它是跌了13%，但是欧洲原油呢跌的其实相对少，大概跌幅在3%这个水平。就是综合来看，我觉得原油它现在是一个强势调整，而且经过这个战争啊，包括现在这个局面，这个中东的产能的破坏啊。现在我倾向于这个，可能一些观点啊，也倾向于就是这个原油啊，它的这个底部已经抬高了，会在一个高的位置徘徊盘整，绝不会回到这个战前的水平了。另外，你看到现在啊，就是开战7周以来，这个 UNG 呢，就是我们把它作为天然气的这个指标来看的话，是跌了接近6%。然后这美国天然气生产商的股票呢，基本上到现在全面都是下跌的。然后过去一周啊，就是前面3天是跌得比较快的，有点加速下跌。那么周4、周5呢，这个天然气生产商的股票呢，有点止跌企稳了。最新周五的现货呢，我估算是2.68，按这个估算的话，一周是涨了1.5%。这里的话就是上一周啊，前一周4月10号那次视频呢，我说是我估算当时是2.6，但实际上最后发布出来的现货呢，就是4月10号是2.64。这2.64呢，我觉得很重要，因为在25年的时候啊，你可以看这个图中我在右下角标的这些时间点的，你有兴趣可以仔细看一下。25年的这个最低点就是2.65，
那么在过去啊，就是4月10号那天的现货最低是2.64，我觉得这个现货市场还是受到去年最低点这个影响，所以定在了2.64。然后过去一周这个现货呢是2.68到2.79，所以可以说基本上市场接受了这个2.64、2.65这个位置啊，就是一个很重要的心理支撑了。当然这是现货，期货市场呢，这个周五的期货呢是2.674。和我这个估算的2.68是非常接近的，现货价格2.68，然后一周这个期货的这个结算价呢是2.60到2.67，你看价格非常接近。然后它这个波动区间啊，就是说一周的最高价，期货最高价2.72，最低价2.56，你看区间都是非常小的。还有一点我们需要特别关注的就是现在现货价格呢其实比较扎实，就是应该说过去3周了，就是一直是基本上都是期限折价的，也就是说期货比现货价格低。这个对比往年来看啊，这种情况的话，其实说明市场还是比较扎实的，不是那么虚高的。哇哈的负价格情况呢还是很严重。这个周三呢15号的时候最低是接近了8.8美元，负8.8美元。周五的话是负5.5美元，这个情况持续很长时间了。期货的成交和持仓情况呢？过去一周成交量还是很小，一周的总成交啊比上一周还要小一点。另外这个持仓情况呢，过去一周是这个增加减少啊，来回这个波动，但是总体一周是增加了2万多。综合这个成交、持仓还有价格情况，包括现货价格情况来看的话，我倾向于就是我一开始的观点，就是我认为现在市场处于一个多空均衡的状态。就是在双方没有找到这个未来的利多或者利空因素之前啊，应该是处于一个摸底状态，下来就看谁能找到下一个的到底利多还是利空的因素。这是5月合约，它周五是收在了2.675，周二最低是2.56。其实这个5月合约啊，对于我们做这个3个 ETF 包有 UNG Code 来说的话，它已经不重要了，因为现在 UNG 它拿的是6月合约。这个包有 code 拿的是7月合约，但是5月合约可以作为一个观察的指标，因为它是在28号最后一天，也就是说它下来还有7个交易日。我感觉的话，有可能就是把这个5月合约里面的多头啊，最后逼死了，差不多到那个时候，可能也就是刚好是，就是4月的最后一周了，把多头最后逼死在里面了，差不多这波行情也就是到底了。这是6月合约，它周五是收在了2.817，比这个5月合约大概是高5%。这是7月合约，它周五收在了3.107。你注意啊，这个3.107比5月合约是高了15%。现在 Boyle 和 Code 他们持有的都是7月合约，那么这个问题就出来了，就是现在价格是3.1，真正到6月份，这个7月合约它成为主力合约的时候，如果7月合约是3，那就是亏了3%；如果7月合约是3.1，那就是持平；如果7月合约是3.4或者以上的话，就是赚10%。所以，如果我们从现在去设想啊，就是到6月的时候，这个7月合约它该值多少钱呢？我自己拍脑袋想，或者我根据过去的一些经验和过去的表现，我设想的时候是3到3.5。这就是大幅升水给你做多带来的难题，就是基本上你赚不到什么钱，但是亏起来会很大。这是 UNG 的走势，它周三最低是到了10.4，周五是10.84，应该说短期看它像是摆脱了底部。这是 ETF 的数据啊，我觉得过去一周基本上就是成交量很小，然后资金变化也非常小。你这里你看这个 Boyle 的话，每天成交都在1亿的水平，而这个 UNG 呢，一周每天的成交都不到这个1个亿，而且这个周三、周四啊，成交都是在5000万的水平。下面我们看看这个钻机库存的情况。就4月10号的库存呢，增加了59，这个数字其实很不好，比这个5年均值一下高了21，而且现在这个库存比5年均值一下就超了，就是108，上了3位数，比去年同期呢是高了124。现在预测呢，我看普遍的预测是到4月17号预计是2070，就是一周是增加100。然后5年均值呢是增加64，去年同期呢是增加88，这样的话比5年均值的超额呢一下子就超到了144，
库存比例呢是52%，就是比历史均值48呢高了4个百分点。按这个预测呢是很不好的，但是我今天看了一下，就是过去一周，就是过去7天，全美的总发电情况啊，还有天然气，还有煤电的情况都发生了增加，而且天然气增加还算比较多的。这种情况呢，它和美国过去一周啊，就是东北，还有这个南部降温，这个是吻合的。同时的话，过去一周啊，美国这个核电由于维护呢，核电发电下降了不少。同时呢，由于降温啊，阴天多，太阳能发电也比较弱。那么这个呢，它就导致这个天然气发电增加了。这点呢，我觉得市场可能预期不足，因为通常的预测模型呢是根据这个 HDD 就是所谓的取暖天数来预测。那么根据这个实际发电的增加呢，我觉得这个可能没考虑到，也有可能是估计不足。我觉得这可能是下周库存数啊，就对4月17号库存这个预测的一个变数。这周我调整了对5月29号库存这个预测呢，可能比5年均要高这个270到300。主要原因就是产量减少呢，好像没有那么快。另外一个就是 LNG 呢下来会进入维护季，这样的话 LNG 出口量的话就增长会很难。到周五17号，气井钻机是125，那么一周是减少了2个，比开战那个时候啊，就是2月27号比呢是减少了9个，其实还是减少很多的。另外，美国的压裂装置呢，过去一周是减少了6个，跟开战前比呢是减少了2个。就是总体你从钻机和压裂装置来看，其实美国的生产商还是比较克制的。这是今天最新的美国的天气预测，就是左边呢是未来一周，那么右边呢是差不多未来2周。2周这个影响还是比较大的，因为它特别是东部和东北部那边冷，还有湖区那边，这个对这个可能取暖需求呢会有一些提升，但是我觉得也这是个小甜点了，它不会增加很多，因为毕竟已经是4月底了。这是欧洲方面对下来一周北美的气温预测，在这个图里面呢，主要是东北角有一片这个蓝色。再下来一周就是4月最后一周的情况，这个呢和美国那个前面预测是比较吻合了，但是它的面积更大一些。这个的话，我觉得它主要是在偏北的地区会体现增加一些取暖需求，但在南方我觉得影响不算太大。但这个的话，总体是对这个消费是提振的。根据这张气温图，还有就是过去一周这个全美的发电量已经开始增加了，所以我觉得哪怕未来一周这个全美发电量出现了下降，但是总趋势来说啊，你看到这个4月最后一周，你综合来看，差不多全美的发电量就走出底部了，而且天然气的发电量也在增加，所以我觉得从这个基本面和发电需求来看啊，天然气的底部就是在走出来了。只不过期货呢，当然它需要有一定的市场动量，所以期货是在一个磨底。同时你看到现货市场还是比较有韧性的，这个我觉得和这个基本面的预测有关。这是5月第2周的情况，这是5月第3周5月中旬的情况。这是全球的气温展望，你看图中我这个绿色框里啊，几乎是全红了，而且是深红色。这就是我一直关注的这个拉尼娜、厄尔尼诺的观察区域。这个意味着这个未来呢，很快啊会进入厄尔尼诺。你看，这是今天的，它是截止到5月3号的，那这就和这个 NOAA 它的预测就是5到7月出现厄尔尼诺的这个时间表是吻合的。下面我切换到之前2周的观察，你还是注意看这个绿色框里的这个颜色变化。这是上周4月12号的情况，你注意看绿色框里面。这是再前一周4月4号的情况，这是3月初的情况。你这么连续看下来的话，我觉得你看到的厄尔尼诺它这个变化趋势就非常明确了。我觉得这个是按这个 NOAA 预测的时间表啊，差不多5月就进入厄尔尼诺了。这周的情绪调查呢，看多是52%，看空是20%，然后情绪值呢是32%，应该算中间水平吧。然后参与人数呢，这次是60个。最后我们综合来看一下，我觉得现在就是一个多空平衡的状态，正在磨底。首先呢，这都很明确了，淡季库存高，5月底会更高。我的预测，目前预测每周我都在调整，5月底的库存会比5年均高出这个270到300，这应该算是很高的数据了。然后 LNG 呢下来会进入一个检修期，这对天然气的需求是很不利的。目前的话是缺乏一个上涨的动量。还有一点要注意啊，
就是小心尾部效应。这尾部效应这个词呢，听起来很专业，其实什么意思呢？就是最后要起来之前还要整你一下。现在到4月底啊，正好是2周，那差不多就是够一次尾部效应了，这个大家要小心。另外的话，我们看那个看多的方面啊，一个就是今天我前面一直说过，就是发电量上来了，现在总发电、天然气发电还有煤电都增加了。尽管这个最近这个煤转气呢不是很明显，但是煤电和天然气发电都上来了。它的原因是这个核电、光电的减少，这个和天气有关。因为上周我说过，就是这个通常看美国的这个全美的发电呢，最低的时间差不多是4月中旬，这次看来的话似乎早了一点，当然这和天气有关。还有就是4月底的气温呢，我们看到预测呢会偏低，这个对于这个发电量也是一个推进，这些都是支持在未来2周啊这个磨底摆脱底部的。另外我们看现货市场还是有韧性的，这个前面我讲过，就去年的最低价2.65呢是一个支撑，就是包括4月10号它最低到了2.64，就后面开始往上了。就现货市场它具有韧性。另外的话，减产迹象呢有，就是4月份减产呢，我算了一下，比3月份大概是减了1.5%到2%，这应该算不小了。另外，现在这个钻机压裂装置都是较这个战前2月27号都减少了，分别是减少了9个，减少了2个。还有一点呢，就是我们看到，特别是周五啊，天然气的表现和原油脱钩了。还有一个周4、周5，天然气生产商的股票呢是有企稳的迹象。还有就是现在在走向厄尔尼诺，这个我前面给大家看了详细看那些图啊，就是最新的预测呢是提前的5到7月，我觉得这个可能性是非常大了。大家知道上一次厄尔尼诺是什么时候呢？上一次开始是2023年的下半年，就刚好距现在差不多3年，这也符合厄尔尼诺的一个周期。所以看这个趋势呢，我觉得未来5、6月份呢不缺题材，但是大家一定要小心冷静，因为天气热啊，它不会把行情炒到哪里去，关键还是看库存和产量。最后我想总结的就是，我觉得现在就是一个多空平衡的状态，是正在磨底，但是呢要小心这个尾部效应，也许未来2周会有一个尾部效应，但是我觉得到5月的话应该会好起来。好了，那今天就到这里。非常感谢您的收看，那咱们就下次见。这里祝大家周末愉快。